激烈冲突，世玉在四战三分出现渺茫。回国后，球迷围堵大巴车和球员互殴。大家好，我是三丰说球，今天我们来聊一下世玉赛。国足全队经过一天的旅程后，于北京时间15日凌晨抵达苏州，在西亚待了近2个月后，终于踏上了家乡的土地。正如李铁在对阵沙特前所说，国足在西亚的这段时间，身体上的疲劳还是其次，主要是心理上承受着巨大的痛苦，尤其是和家人分别，让球员们的情绪非常的低落，甚至产生厌战情绪。结果国足的成绩不甚理想，四战仅积3分，但中国球迷对他们还算客气，另外一支参加12强赛的球队就没有这么幸运了。伊拉克作为曾经的亚洲杯冠军球队，本届12强赛的表现却让人大跌眼镜，4轮3平1负，只拿到3个积分，出现希望十分渺茫。虽然从积分上来看，伊拉克和国足相同，但是实际表现还不如国足。2个进球是12支球队中最少的，5个丢球的防守也只是比国足和越南和叙利亚稍好一些。但要知道，伊拉克在12强赛分组的时候位列第3档，意味着他们在 A 组中实力仅次于伊朗和韩国，也是最有希望拿到小组第3名的球队，但是结果却令人非常的失望。由于对伊拉克男足的表现十分不满，该国球迷聚集在机场围堵球队，并在球员们打算乘坐大巴离开的时候，双方有人开始互相殴打，随即爆发了大规模冲突，以至于机场方面不得不出动警察维持秩序。伊拉克在世预赛中表现糟糕，已经非常丢人，如今球员和球迷又在本国机场上上演全武行，也算是让全世界球迷都开了眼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伊拉克主教练是荷兰名帅艾德沃卡特，他曾经带领韩国队参加过2006年世界杯，也担任过荷兰和俄罗斯主帅，但如今仅仅上任2个月就面临着下课的风险。相比之下，国足就要幸福很多。虽然球迷们对球队的战绩也很不满意，尤其是主教练李铁、张稀哲和于大宝等人，被视为国足表现最差的几个人，网络上的攻击谩骂之声从未消失。但是国足抵达苏州的时候，机场并没有出现过球迷围堵的情况，可见中国球迷仍然保持着理智。难怪有人说，中国有最好的球迷群体，最靠谱的后勤保障体系，以及最好的足球节目，却拥有最令人失望的足球队。目前国足全员已经开始接受隔离，然后经过短暂的休整后，将会再次集结备战11月份的12强赛。根据赛程安排，国足11月份的2个对手分别是阿曼和澳大利亚，在4战3负仅拿3分的情况下，争夺小组前2名已经没有任何可能性。国足仅剩的选择就是尽力拿下剩余6场比赛，争取获得小组第3名。不过，国足存在太多需要解决的问题，如果在未来1个月时间里没有太多改变，结果依然不容乐观。有传言称，李铁有意辞去主帅的职位，如果这件事成真，意味着国足会在12强赛中途换帅，这无疑会对球队的备战造成一定影响，出现形势也会更加惨淡。好，今天呢就先聊到这里，喜欢三丰的给三丰点一个关注，也欢迎球迷朋友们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互相交流学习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